干你嘛好啊，你阿哥啊，敢若为着这张批，啊你就安尼唔收阮志明啊做徒弟啊？你真正想要暗头食西瓜半暝在反情呢？好了过哦，头家娘，我本来以为这张批哦是搁寄来罚单啦，啊若罚单哦，就免你烦恼啊，对嘛？我就家己来就代志就煞啊。啊，我就知影我拍开来看，就是迄个叫文旦迄个师啊，迄个人吼，伊写来就不来答，哦，写到迄话敢袂听进，我真正吞袂落啦，规个拢喷喷出来吼，啊，家某袂当回头口，我毋知。啊，恁遮安怎？啊，若讲我你这个人，当做讲哦，这个文旦啊，安尼今仔写这张批来，哦，啊伊就是要掠我，实在有影吼，讲实在呢，你是够戆呢。我敢若尔啊凊彩的人，哈！啊，清清彩彩哦，这个文旦说这张批，啊，我就放脚哟，甲遐简单。头家娘，你无遐尼简单放足，你意思就是讲无要接受这个文旦吼对你的追求哟？若讲到文旦啊，这个人吼，我阁看无上目嘞啦。真做真正若要敬吼，这甲要敬伊，我不如敬你啦。不啊 ，really？ 唔通，千万唔通，表姐啊，千万唔通选这种人。你啊看嘛，遐尼啊无度量哦。我看看哦，这个人无资格做我的师傅，我甘愿来拜一个功夫搁较好的人做师傅。对，表姐啊，会晓煮这四界白丝，你莫为着阮哦安尼黑白拣，我感觉哦，阮客伯啊真正吼比伊搁较好，拣阮客伯啊无唔对。对。既然你敢安尼讲吼，好啦，啊无吼，咱来去找吼功夫比较好的迄个师傅吼，咱再来拜伊为师。好，再无，啦，小等下，小等下，小等下啦。哥哥，小等下啦。好发送。头家娘。咱讲正经的吼，若讲北投这块咧吼，包括题目迄边啦，真正无找无一个师吼，比我较勇，比我强的啦，菜色嘛无我会做啦。拜我就稳妥同你咧，对啦，我再讲吼，伊是你的亲戚，对不对？我昨天也收起来嘛，吼，啊我将我感觉拢放互伊，哈。卖来这套，吼，你这个人反起反倒哦，我看无妥当，啊当作敢若笨手咧买倒来，唔着刣安尼保护着，我看卖。买啦，哥哥，你放心，我袂甲你当作笨手吼，安买倒来，啊唔着不出去。我当作黄金，好入来，好袂出去，安尼好唔好？拜托咧，你拜我为师，我收你做徒弟，我将我的功夫拢放互你。拜托咧，徒弟啊，好师傅拜托一下好唔好？好啦，啊就听你咧拜托啊，啊无吼，我较勉强甲你收起来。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啥？爸，你讲你要去台湾大旅社租房间住？是啊，我若会当来迄个所在啊住吼，啊离恁吼迄个未来的朋友较近吼，要约嘛约较会着。哎呀，是讲爸啊，安尼敢好？太毋好，啊，你无听人伫咧讲迄远水钓鱼毋食钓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安尼比较较有机会啊。你安尼讲是无毋对啦，啊，毋过你就想啦。啊，为着要捉一个人尔，你着安尼费遮济苦心，了遮济工。嘛凭恁老爸的脑袋，甲着我少年时代吼，用迄个拍七啊10大步数甲用落去吼，伊绝对稳倒的。哦，你较早咧拍七啊，有哪有几啊步数哟？当然咯。啊，是有几步啦？一钱二言三岁是少年，五甲六打七面烂，八皮九龟十孤正。步数袂歹，这步数拢袂歹。父亲大人，钦佩。哪里呀？啊是讲吼，爸，咱来请问一下吼，这个较早吼，你咧拍阮母的时阵，你是用倒几步？哈，若讲到恁母啊，可怜呐，我敢若用四招用叶的头啊，伊就骗过来啊。啊，搭爸仔囝做遐久啊，含囝你还要甲我骗落去？你有可能用这4步尔？啊无，我会用倒一几步？你可能用后壁迄3步啦。后壁迄3步是八皮九龟十孤正啦，来这套。你要怎甲伊塞落？啊，去会见笑。我来开门。不，爸，即摆吼你坐咧换我开啊，即摆佫变倒当换我开门。奇怪啊，迄阵啊换伊命令我去开啊，即摆伊家己。微笑。你有？阿贝，我来啊。哦，来，遐坐。阿姨啊，微笑，啊，
你过来吼，你著敲一下电话，安尼雄雄拼过来。无啦，迄是我敲电话请伊过来的啦。哦，安尼啊。阿伯，你打电话叫我来遮，毋知有啥物代志？我是希望讲你转去吼，甲恁阿定吼，拜托者讲叫伊啊找一间较清幽的房间吼。我想讲要搬过来恁宾利社遐住。为虾米？恁都有厝好大，哪要住女社咧？因为吼阿伯吼最近吼要写一本武侠小说，需要着灵感，恁个所在较清静吼，来遐找灵感较好找。是安尼啊？阿伯，你是要写啥物小说啦？即款的小说就是算属于武侠类的，要写即个吼有一个侠士，要约一个侠女，一个侠到尾啊吼，即个侠女就要去，即个侠士甲夹去。阿伯，到时阵你若写好的时阵，是毋是会使先送我一本啊？No problem。多谢阿伯。来，食面啦。其实真芳啦。师傅啊，这汤头就介要紧咧，啊，阿明个参详哦，拜托师来试看卖，看咸正有拄好无，啊若袂用的吼，爱紧讲了。我当然爱讲咯，我是恁师的了，你是我的徒弟对不对？这颗了头拢知影，喏，毋多恁汤头若煮歹，人起来咸，落去是落去就款的，啊，你刷落去无成立，你知毋知？有影，人讲汤头食主顾的啊，师你若教了好哦，表示你嘛出名，你嘛有面子啊。所以讲，吃看咯，你甲我指导一下吼。这是。哎呦，你还搁，紧来，趁烧。这碗哦，这姜母汤哦，是我特别为你炖的哦。你会炖姜母汤互我食？看袂出来，啊，天落红雨哟，也是这个日头对西边出来啊。你会炖这姜母汤互我食？来这道。哎呦，你还搁你妈妈安尼讲对，那我是算当初关心你呢。啊，昨暝哦，安尼规暝哦，听你安尼哭嗽啦，啊，直直拍骹唱啦，啊，天气搁愈来愈冷啦。我是惊讲你感冒，毋则先炖互你食便。讲了真好听咧，拍拢是你都毋捌对我遮尔好。我甲你讲啦，你绝对有气度，你无听人咧讲，礼多必诈。师，你慢慢安尼讲贵机啊，其实哦，这拢阮表姐的意思啦，才叫贵机来甲你用的。啊？歹势哦，你大家莫误会吼。迄时哦，头家娘吼烦恼讲恁两个翁仔某毋捌做过生理，啊，搁今日啊搁贫惰，毋知有藏啥物包包，特别讲叫我来吼，敢毋是看伊有甲恁吼安尼教好势无？啥物咧约你的？那即句话就会通啦，对毋对？叫我带伊哦，你嘛拜托顶届吼为着伊，我北岛边上叫乌凤公户啊，了了，迄是朋友关系啊，了，啊不我即马来带伊。反正我会提早出山哦，我去食较歹咧。哎呦，师傅啊，其实哦，扣讲几支子啊吼，有迄个男朋友莫讲啦。假使讲伊即马吼，若无迄个斗阵呢，我想想恁两个嘛真适配呢。两个吼，当初遐尼久啊，互相了解啦吼。啊，若要带伊的时，若免了一个骗金啦。啊，你看即马去罗汉脚啊，带一个来握手嘛袂歹啊。没路。叫做握手，拜托吼，我几岁啊？伊几岁啊？握手无迄个兴趣啦。啊，我若带着伊哦，莫讲半暝面盲，绝对起来喊面来，起来梦游。来这套，毋能伤过分呢。我甲你讲啊，我参你也毋是冤受人啦，啊，你也免互像安尼甲屁想啊，看袂起我啦。你也无咧偌好啦。我虽然无介好，但是我一颗人安尼清清的，而且吼，我另外阁有对象，这无可能去带你啦，拜托。这个鸡虾我胡椒粉吼，较好食，知毋知？安尼搅搅咧吼，啊才开始汤头先去试看卖一下。阮师来。安就真正对的。应该啦，讲了毋对话啦。惊我死啦！你讲你要带阮女社哦？嘿啦，啊是讲毋知甲恁作做着无？哎呦，那讲到遮尔客气啦，无先生啊，讲实在啦，当有生理要互阮做，当然嘛是足好的啊。啊，只是讲，恁兜的白种哦，哈尔啊大间，搁哈尔啊舒适着，都比阮这小女社搁较好，搁较赞咧啊！啊，是安怎恁也无提我是要来带阮的女社啦？啊都有一间个出版社啦吼，啊讲足欣赏着我的才华甲我的文笔啦，啊讲希望要替我吼出一本武侠小说啦，所以我毋才会要来恁李社遮找灵感。对啦，未来场嘛，
咱这作家吼，上界需要就是讲灵感。啊，恁台湾大女社吼，算讲安尼风景真好，而且吼这个所在佫安静啦。这个所在大吼，一定真有灵感，所以阮爸毋知想要搬来遮大。我是咧想讲哦，奇怪咧，恁突然间吼要来住阮女社，总是感觉怪怪啦。袂啦，哪有啥好怪怪？只要吼，我若约到手了后，迄毋是我若迄即本武侠小说吼，若写好势了后吼，我就马上要摕来互出版啊，我就会离开遮。啊，哦，安尼哦，好啦，既然甲安尼讲啊吼，无安尼啦，未来亲家啊，我吼甲你传一间啊，阮即间女社内底上界大间的、上界舒适的互你安尼哦，啊无你即摆吼，带我来去哦，我带你来去啦。你几楼？伫个楼顶，请。啊，你住伫倒？啊，我住楼顶啊。哦，安尼会用啊，有影，爸，我连要较来赶去啦吼。明友，啊？恁爸爸变安尼是啥意思啊？对，阮爸吼一入来吼，看到恁母啊遐尼热情咧甲交代吼，我咧想讲吼，阮爸灵感真好，这本小说吼一定真紧就写好啊。我知影。创啥？我是有一件代志哦，要甲你讲啊！啊，你离遮远，我是要安怎甲你讲啦？足重要的呢。你有啥物代志要甲我讲？啊？迄个好档的啊，要来住咱的女社，你敢知？我知影啊，要带长期啊，听讲要写一本小说着。就是安尼，你奇怪啦。讲什么是作家啦，要来咱饭店写小说啦。结果迄稿仔纸吼，敢若2、3张尔呢，面顶也无写几字，你知无？无写几字？嘿啊。意思讲有写，还是写啥？内面就写头家娘的名啦，写头家娘的生辰日月，安尼尔。哪安尼啊？一定吼，你祝咱头家娘，到时就是你的情敌。我的情敌？歹势吼。头家娘永远就是我的人啦。那我伫咧，对方永远无机会。水闪！哎呦，这个时阵一阵的刀光剑影，一个激战了后，女主角已经现面咯，面带笑容，慢慢啊行到，哇哦！歹势，啊恁两个是伫遮咧等车哟？我会先来款，我袂今日出来无食药啊。对。阮也无食药啊，我感冒我有食药啊。好当。歹势哦，这边的笔名叫做何勇。好了，真正小可卫生。哦，何勇先生，系，听讲你是要来遮写一本小说了？是。啊，一个作家是安怎？迄内面的女中吼，去甲你整理房间的时阵，看到2、3张稿仔纸尔，顶完搁写阮头家娘的名，甲写时日月安尼。你这什么意思？是毋是有什么企图？你讲我清楚哦。无啦，用品。因为吼，我感觉恁头家娘这个人心肠真好，所以我要利用恁头家娘这菩萨的心肠的个性，来加附在我这本武侠小说内底女主角的个性内底。啊，那这本小说的男主角就是本人的个性就来演。包括这本小说的名，我嘛已经想好势咯。借问一下吼，嘿，咱的小说的名叫啥物名哈？养老过瘾老龙女。卫生。好的歌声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 。生日快乐！哎呦！来看喝水吼，年纪有啊，莫食伤济吼，这甜的物件。你阿哥，安尼欢喜吼。是这样，伊若讲真诶啦，咱嘛知影讲哦，你个手头较红，啊你若着安尼破费要创啥啦？哪有破费？那你的生日吼，当年我就准备好啊了。安尼哦。嘿，毋那安尼尔，搁有来，足高水的，足秀气的，不老钱。佮送我不落钱哦？当然咯。哎呦，我都无刻意甲你收来呢。收起来，你若无收就不对啊了。哈利克山。祝福你手比南山高，祝福你福如东海深。姐，啊！你当时学啊遮高唱歌啊？哈哈哈！会出来呢？装去买录音带来学的了。
对，是安尼的了。哦，阿龙弟啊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啊，未来亲家啊！未来的这钱嘛，祝你生日快乐！来，这淡薄吼，无甲老大5两的破链啦。啊，你哦，哎呦，这哪好意思？爸，鸡卵糕啊大要放倒。哦，这哦，啊，这顶唔过遮大个，啊是要哪食啦？哪食会起啦？这。哦，